你好好待着，你跑过来干嘛？难道我……对不起，我知道之前是我不好，说了伤害你的话。 可不可以原谅我？走，你先跟我去医院。暖暖，你听我说，哪怕我生命只剩最后一天，我也要跟你一起度过。我爱你，从现在开始，每一分每一秒，都不要跟我分开，可以吗？